收敛加料制作大肠包小肠，昔日红遍一中的香肠王是他。这个到时候再过一阵子看看啦。 曾经笑容满面受访，十年后香肠王成了杀人王，态度截然不同。干嘛动手啊？小心车，干嘛动手啊？时间回到2003年，甜蜜一起口香肠站在旁边的大陆籍女子就是沈连旺的罗姓女友。沈连旺曾经为了她与警方冲突，温柔的情人才隔两年却变成杀人魔。然后我就发现后面有个人，他说那个是罗，那在后车厢是罗。 沈连旺与罗姓女友因为工作交往，后来劈腿，谢姓女子生了小孩后要和罗姓女友分手，但他不肯。沈连旺居然将他杀害弃尸，后来又劈腿邓姓女子，谢姓女友受不了要分手，沈连旺居然持棍棒将他打到头破血流，还把他活活关在冰柜28分钟，才忍刑警一审被判8年。沈连旺却毫无悔意，坚持上诉。他说。 被害人那个谢小姐啊，受伤是因为警消啊，后来的过程中自己去割伤的，态度非常不好啊，一审量处8年，二审也认为量处审酌的各方面都很合适。回到沈连旺先前租屋处，已经人去楼空，邻居表示过年前他还曾经回来收拾行囊。他从来不跟邻居打招呼，所以他是一个独行侠，太少了吧。 怎么说？这种人命关天怎么只有8年呢？杀人未遂遭判8年，不止家属，连邻居都直呼太轻。但香肠王杀害罗姓女友的案件，法院还在审理，恐怖情人最终难逃法律制裁。记者曾伟翔、谢佑云台中报道。